嗨，大家好，我是今天 Rust 议程的主持人，我叫魏。那开始之前，我想调查一下，就是在座的各位啊，之前有写过 Rust 的，帮我举一下手好不好？哦，还蛮多的。那有真的开发专案，就是说不管是自己用的还是什么情况，有开发专案的，然后有真的写出产品的，再帮我举一下手。哦，就越来越少了。有在工作上面真的用到 Rust 的。帮我举下手，还是这啊？这个要你也有啊？OK，那现在 Rust 在工作上面就比较难找啊。对，那希望可以促进一下这个产业的活络发展。就由大家这个来听完的会众，然后带回去给公司，然后洗脑一下大家，推坑一下。好，那就 Rust 就靠大家了。来，OK，那你们要在这边吗？还是要后面，还是中间是走道可以坐下，哎呀，找地方蹲着坐着比较舒服。好，现在就正式开始我们的议程哦。介绍一下讲者，他叫朱章奇，那他本身是一个前端工程师，那由前端工程师的角度来写 Rust。那他本身也是一个滑板爱好者，然后也很爱猫哦。大家如果结束之后有一些相关的兴趣同好想要讨论，那也很欢迎。好，那我们就现在正式开始，欢迎朱章奇。大家早，我没想到那么多人，我想说 Rust 应该蛮冷门的，结果这场居然爆满。好，就直接开始我们今天的主题。那我今天要讲的主题是 Rust Web 之旅，那新时代后端开发。那就首先介绍一下我自己，我目前任职于五倍学院，AKA 五倍红宝石哦。那目前是前端工程师，那大家可以叫我 Bucky。然后旁边那个是我的猫这样子，OK。那开始之前呢 我想先讲一下为什么要做这个专题哦。一开始是想要选择一门语言来作为我的后端的练习。那今天大概会讲主要三个主轴。那第一个就是为什么选择 Rust 作为后端语言。那再来就是从一个前端工程师的角度，然后再去从那个 JavaScript。去比较怎么去学习这个 Rust，然后最后我们会示范一下怎么用 Tide 的这个框架来建立一个 REST API，做一个 CRUD。那么首先为什么要选择 Rust 作为后端语言呢？那 Rust 它有非常多的优点，那我这边就是统整一下一些优点，为什么可以作为后端语言？那它的性能就是非常的优异，那。因为它是系统级的语言嘛，所以它的性能非常的好，而且它的安全性也非常高，然后它也支持并发处理，而且它目前的那个套件也非常多，所以它有很好的丰富那个丰富的生态系统这样子。好，那最近这几年 Rust 呢，它是非常的红。已经连续好几年在那个 Stack Overflow 都已经连续调查，就是最受欢迎的语言这样子。那因为就是非常的火红，那也就是引领了一股风潮，就是好像什么都要用 Rust 来重写这样子。然后最后我还有一点，我觉得可以学这个语言最重要的就是，我觉得好像很厉害这样子，就是直接从最难的开始。好，那么现在全世界有哪些公司开始用 Rust 来开发呢？我统整了一些比较知名的企业，例如说像 Microsoft 或者是 Amazon，还有 Meta，他们都有持续用那个 Rust 来帮他们的产品做一个改写，或者是引进到新的开发这样子。那还有像
比较知名的像 Figma， 那他是有把那个 Rust 把他们开发成一个WebAssembly 的一个产品，那还有像 Discord 跟 Cloudflare。OK， 那接下来我就会从一个 JavaScript 的角度，然后去探讨说这两种语言有什么样的差别，然后应该要注意什么地方这样子。好，那首先就是会先从变数开始。那 JavaScript 的宣告变数会现在都是用 let 来宣告变数，那应该不会有人使用吧？那就已经是过去式的那种语法了。那你用 let 来宣告的话，它就会是一个可以变更那个值的一个变数这样子。那你如果要宣告常数的话呢，你就是用 const 来宣告。那在 Rust 这边呢，你如果是用它宣告变数也一样是用 let， 那么它比较不同的地方是，你用 let 来宣告，它会是一个不可变的值。那么你如果要它是一个可变的值的话，你就必须要在它那个变数前面加上 mute， 这样它的那个变数就可以去做一个改变。然后你如果是要宣告常数的话呢，你就是用 const， 那差别就是在于说你这个常数必须要是一个大写的变数，然后你要给它加上型别。那例如这个例子就是我用 const， 然后大写 z， 那它是一个数字12，那我这边给它型别是一个 i32， 代表说它是一个数字型别这样子。好，那刚刚提到型别的部分，在 JavaScript 这边呢，因为它算是动态型别的语言，所以你可以不用去给它型别，因为它的型别会一直去做变更。那在 Rust 这边呢，你宣告变数的话，可以给它型别，但在这个例子中，因为它算是比较简单的数值哦。所以你可以不用给它型别，也是没问题的。那再提到函式的部分，JavaScript 宣告函式就是用一个方选，然后后面再一个方选的名称，然后里面再看你要带参数这样子，然后再 return。那么在 Rust 这边呢？它也一样是用方选，那它的差别就是它那个方选你只要写 fn 就可以了。然后还有一些差别就是里面的型别呢，你必须要给它，不，我刚提到就是它里面的参数你必须要给它型别，然后最后 return 什么你要给它指定型别这样子。然后还有一点比较不同的是，在 Rust 函式这边呢，你如果是最后一行的话，你可以不用写 return， 然后你也可以不用写这个分号这样子。好，再谈到 if else， 其实两种语言写法都差不多，那差别只是在于说 JavaScript 这边呢，你 if 这边的判断是就是写一个大括号，加一个括号。那在 Rust 这边你可以不用加括号。然后这边稍微提一下，就是 JavaScript 这边，你如果要印出什么东西的话，就是用 console log 嘛。那Rust 这边呢，你就是用 print ln， 然后在里面再印出你要出来什么东西这样子。那么 Rust if else 呢，还有另外一种写法，叫做 match。那等一下会提到。好，再讲到回圈的部分。其实两种语言也都是有 for 回圈跟 while 回圈。那么在 Rust 这边呢，它的 for 回圈写法就有点比较不同。我不知道你们大家看这个程式码有没有看得很清楚。那没关系，就是因为我这个简报后面会提供给大家，大家之后可以回去再看一下。那么刚刚提到就是 Rust 的 for 回圈呢，这边只要写到一个 for， 然后 i in， 然后后面接上你的范围，
那这边就等同于这个 JavaScript 这边这个 i 小于5的意思。然后呢，这边 print ln， 我前面有写上一个 i is， 然后下面后面接上一个括号，那这边印出来它就会是那个括号就会带你就会带入后面那个 i， 那在这个例子中就会是呢 i is 0，然后以此类推到4这样子。好，再提到错误处理的部分，我这边写了一个 x 除以 y 的一个函数哦。那么在 JavaScript 这边呢，如果是 y， 那里面有两个参数 x、y。那如果 y 等于0的话，它就会抛出一个错误。那我里面写了一个无法除以0的一个错误。那如果是 y 大于1的话，它都会回传 x 除以 y 的结果这样子。然后在下面 try catch 这边，我就放入了我们刚刚建立那个函数。那如果正确的话，它就会印出这个 x 除以 y 的结果，那错误的话就会印出刚刚那个无法除以0的那个字串。那么在 Rust 这边呢，Rust 错误处理的方式，它是用一个叫做 result 的一个 enum， 那它就会有两条路，一条就是正确，然后一条就是错误这样子。那你可以指定它的正确的型别跟错误型别这样。那么在这个例子中，如果 y 是等于0的话，它就会抛出一个错误，就是 return 一个 error 这样子。然后正确的话，它是用 OK 这个来处理。然后在下面这边呢，我刚就是用刚刚提到的 match， 那这边写法就是 match， 然后去带入刚刚建立的函数。那他就会去印出，就是回传两条路 ，OK 跟 Error 这样子。那这个写法呢，我自己是觉得比 JavaScript 还来的就是简洁，这样子。好，我再讲到 Modules 部分，因为现在开发的专案呢，就会应该就是会越来越庞大。那么你不可能说把所有的程式码都写在同一个档案里面。那我在这个例子中，在 JavaScript 这边呢写了一个function叫做 calculator， 然后我写了一个档名叫做 calc.js， 然后放在这边，然后这边再把它 export 出来，那么在要用到的地方呢再把它 import 进来，然后再去做处理这样子。那么 Rust 这边呢，它只要在这个 function 的前面加上一个 pub， 代表说是一个 public， 是一个共用的一个函数。然后你在要用到的地方，例如说是在这个 main.rs 里面，然后你再写一个 mode， 后面接上你的档案名称，然后在下面再用 use。然后就是接一个档案名称，后面接一个你的函数名称这样子，那这样就可以等同于 JavaScript 的这个 import。好，再提到，刚刚讲完就是两种语言的一些基本的语法的差别哦。那么就我们要如何开始用 Rust 来进行后端的开发呢？我在去年的铁人赛有写过，就是用 Rust 的原生语言去做一个后端的开发，然后那时候我觉得就是蛮麻烦的，就是没有那么快啦，但这个就是看个人需求，但我后来就是决定就是如果有框架的话，我还是会选框架这样子，但前提就是你的原生语言至少也要是要有点了解这样子，但这个就是看个人需求。那么决定好用框架之后呢，我选了几种
框架，那作为我的那个选择清单。那么最后我是选择 Tide。那 Rocket 跟 Ethics 他们的也都是非常棒的一个那个框架、哦，但我最后选择 Tide 呢，是因为我只是要用它来简单的开发一个 API 而已。那它已经有满足我的需求了，但这个就是看之后你们如果有其他需求的话，就是到你们自己的选择就好了。好，那么我们要怎么使用 Tide 这个框架来建立一个 REST API 呢？那么首先我们先建立一个专案。那开始专案之前呢，我们先在一个 cargo.taml 里面，我们先安装相关的这个 dependency。 例如我这边就是只需要 Tide 跟 Tokyo。 那 Tokyo 它是一个非同步处理的 library， 非同步处理它其实还有另外一个蛮知名的。那最后我选 Tokyo 是因为它的下载数比较多，所以我就选它。然后还要有一个 cert， 它是一个可以将资料转换成各种格式，例如说像 JSON 这种在 Web 开发里面非常常用的一个格式这样子。那么在开始之前呢，就是不免俗了，都要先来一个 Hello World。所以我们只需要在 Tide 里面拿出 request 跟 result， 然后还有 new。 那 new 你我是写在它那个下面那个 main 里面，那你要这样写是可以的。那么先拿出这几种东西之后呢，我们再建立一个 handler function。 那这个 handler 它会去处理这个我会带入一个 request， 那 request 会去做我们的那个 API 处理，然后还有 result， 那 result 就是负责回传结果的嘛，就是跟原本那个 Rust 里面的 result 一样。那 Tide 它里面也有个 result， 然后要记得在这个 function 前面加上 async， 是要做一个非同步的处理。那在下面呢，在 main 的前面，在 main 那个function前面呢，要记得用一个 Tokyo 去标记这个 main， 那代表说我们要使用 Tokyo 来使用，来用到这个 main 这样子。啊，刚刚提到就是要拿出那个 new 嘛，那你可以就是写说 tide new 这样子，这种写法是可以的。然后就我们这边就是 new 一个 app， 然后 app 后面接上一个 at， 代表是我们要给它什么 router 这样子。然后你如果什么都不写的话，就写一个一杠就可以了。那最后我这边是接上一个 get， 那 get 里面再放入我们刚刚建立的 handler， 然后接下来就是监听，我这边是监听8080 port。然后最后再用个 OK 就可以了。那要怎么测试呢？我们先在我们的 terminal 输入 cargo run dash q， 然后这样它就可以去做，它就不会做编译，那它就会去做一个我怎么讲，程序的输出。好。然后执行完之后呢，你只需要在浏览器打开，然后在那个路由写上 localhost 8080，那没问题的话，它就会显示一个 hello world。那再讲到查询参数的部分，那什么是查询参数呢？我下面有两个例子。如果你什么都不写的话，只写 localhost， 那它就会回传，它就会显示 hello world。那如果在这个8080后面接上一个问号，然后 name 等于什么的话，例如说我这边输入 cost cap， 然后在画面上就会显示 hello cost cap。 那么这边的写法呢，其实跟上一步的
啊，如果是差不多的，那差别只是在于说我们在这个 request 后面里面做一个特别的处理。那例如这个例子就是我们使用 OK， 然后里面 hello 什么东西这样子。好，再提到 JSON 处理的部分。那 JSON 处理，我们就需要用到我们前面有安装的这个 dependency， 就是这个 third。那这里我们就会用到 struct 来建立我们的这个 JSON。那什么是 struct 呢？它有点像是其他语言的这个 interface。那在这个例子中，我用 struct 建立一个 Rust， 然后里面的 JSON 的格式呢就是 name 还有 version。 那 name 我是给它 stream， 然后 version 是给它 F32， 代表是一个浮点数。然后在下面这个 create 呢，就是用一个 request， 然后后面接上一个 body JSON。 那在后面回传，就是例如说 hello 什么，我就是我们刚输入的 name， 那你的 Rust version 是什么？就是我们刚输入的 version 这样子。那在下面的 main 这个函数中呢，我是用了一个 post， 然后 router 我是用接上一个 Rust 这样子。那么测试的方式呢，我这边是用 post main， 那就从画面上看到就是。我这边就用 post， 然后后面接上一个后面8080接上 rust。 那么 JSON 呢，我这边就是输入 name， 就是输入 bucky， 那 version 就是 1.8。 那么如果没问题的话，它就会回传 hello bucky， your rust version is 1.8 这样子。好，再提到这个槽状路由。那在这个例子中，我们如果要把我们的这个路由做一个槽状的处理的话，我们只需要在我们的这个 app， 例如在这个例子中，我们是在这个 at 后面这个 rust， 然后接上一个 nest， 就可以去做一个槽状的处理。然后中间呢，我们就要用上一个，如果后面没有加上什么东西，然后里面接 post 的话，那它就会回出来一个 create。 那么你如果在 Rust 后面接上一个动态 ID 的话，然后我这边例子是用 get， 它就会回出来一个 read。 好，那么在 post 面这边测试呢，就是在 post 这边后面 Rust 后面没有接什么东西嘛，那我就是打呼叫打就是打 API， 然后就回传 create。 那么在 get 这边呢，后面路由接上一个，例如说我这边是123，代表说动态 ID 给它123，然后它就会回传 read。 然后再讲到 status code 的部分，在 tide 它有提供一个 status code。那这个 status code 呢，是让我们每次呼叫 API 的时候，如果成功或是失败，它就会回传一个状态码。那 tide 它有一个内建的一个帮我们做处理。如果你是要自己写的话，自定义的话也是可以的。所以你就是在一个 response 后面接上个 new。那例如说我在这边写上了200，那成功的话就会回传200这样子。然后这边是讲到 file serving 的部分。这边就是如果要提供就是档案下载的话，还有就是要显示你专案里面的 HTML 之类的档案，那你就可以用这个处理。好，再提到 login 的部分。那么前面有讲到就是用我们在 terminal 里面执行 cargo run -q，
然后就可以执行我的这个专案嘛。那但你每次打 API 的时候，它其实不会显示相关的 log。那么你如果要显示的话，你可以在 dependency 里面安装一个叫做 fan 的一个 library。那使用的方法呢，就是在我们必须要先从 tag 里面拿出一个叫做 log 的东西，然后在这个例子中，就是用先用一个 fan start， 那再从那个 log 里面拿出 log middleware， 然后再 new 它。那么每次这样，我们每次再去呼叫 API 的时候，它就会在这个我们 terminal 上面显示相关的 log， 例如说像是什么用什么呼叫，然后会回传什么状态这样子。好，接下来就是要建立我们一个 REST API 做一个 CRUD。那么首先一开始呢，我会先建立一个 model。那这个例子呢，我会先建一个 model.rs。然后我会先从 Rust 里面拿出 HashMap， 那这个 HashMap 呢，会等一下会去帮我们这个JSON 然后去做处理。那提到 JSON 的话，就一定要用到我们前面有讲到的 Sir 的这个 library。好，我在这个例子中呢，是用了一个 struct， 然后建立一个 user。那这个 JSON 的格式就是我给他一个 ID， 然后还有 name 跟 age 这样子。好，再来的话就是要建立一个 create 跟 read， 就是要新增跟读取的方法。那我会先用一个 handlers 一个 rs 的一个档案。然后呢，我会在这边用建立两个函式，一个函式是 create， 那一个函式是 get。那 create 呢，就会用一个刚刚有提到就是 JSON 嘛，那要用到 JSON 的话，就用到 request， 然后 body JSON 这个方法。那如果成功的话，就会用 OK 这个 return。然后下面 get 就会去从我们这个 JSON 里面去读取我们要的档案这样子。好，那么建立两个档案完成之后呢，我们就使用 mod 去把它拿进来。那在下面这里呢，我们就是用我这边用的是 post 跟 get。 那两个路径呢，我都是用 users 来做处理。那么测试呢，就是在 postman 这边方法是用 post， 那然后后面就是 users 嘛。那这边我的 JSON 格式就是 ID 给他一，然后 name Bucky， 那 age 给他25这样子。那新增完之后，我们要先检查我们刚刚建有没有成功建立。啊，这边就是用 get。那如果没问题的话，它就会读取到我们刚刚建立的这个 JSON。啊，再来提到 update 更新的部分。然后 update 一样也是写在这个 handlers 里面。啊，我们就是一样先建立一个 update 的一个函式。那这边有做一个不同的处理，是我们需要去检查我们给他的 ID， 那如果是 ID 正确的话，他就会去帮我们的 JSON 做一个更新。那么在 main 这边呢，就把它拿把这个 update 把它拿进来，然后在下面的这个路由这个 router 这边的处理呢，我给他一个动态的一个 ID， 然后后面接上 put 的方法。
然后这边测试呢，我就用 put， 然后后面接上，刚新增的 ID 是一嘛，那我后面就后面这边就接上一这样子，然后 JSON 里面我给它 H 给它修改成20，那么我们再重新 get 它一次，那就可以看到我们刚刚的这个 H 已经有做一个修改。那么最后呢，就是 delete 算是我觉得比较简单，它也跟 update 有点类似，但一样也是会去检查这个 ID 是不是正确的。那如果是正确的话呢，它就会去做一个，我这边是用一个 remove， 然后就会去把我们的 JSON 去做删除，然后一样也是在这个 main 里面去拿进来，然后。那个 router 也是跟那个 put 的这个刚刚 update 的方法是一样的，然后这边 postman 就是测试 delete， 然后后面接上你要的 ID， 啊，没问题的话再 get 一次，那就可以看到我们这个里面的资料已经不见了。以上就是我今天要分享的一个 CRUD 的 API 的一个示范哦。那如果大家对我今天讲的主题有兴趣的话呢，也可以来我们五倍每周二都会有一个默默会。那这个默默会呢是从晚上7点开始，你可以来这边做一个技术的分享或者是交流这样子，或者是你可以在这边带 Switch 来这边玩也都可以。对对对。没有什么限制的，对对对，反正吹冷气也好。然后我们公司有两只猫，就来这边撸猫。好，那最后大家如果对我今天的简报有兴趣的话，可以扫描这边左边右下角那个 QR code。然后左边那个 QR code 呢，是我们公司最近推出一个服务。那如果有兴趣的话，也可以点进去看一看，里面有相关的说明。这边好，谢谢大家。